明仔载就是总统大选投票日，不过台大病院企业工会不满病院无主动安排人员，甲中选会等政府机关讨救兵，说是双方伫咧遐下提责任。至少想要投票的医护人员找无人代班，初步判断有500-600人跋倒去投票。台大病院是回应讲，病院拢安排选举进程无方便加讲啥。那中选会是发表声明，因是讲会听各界意见。另外，劳动部是强调，雇主袂当妨害有投票意愿的员工去投票，劳资双方就要互相协调。台北到总统大选投票这天，真侪民众拢会去投票，看起来是简单的行使公民权，但是这对台大病院爱轮班的医护人员来讲是真无简单。按说明仔差不多有500-600个医护人员因为轮班无法度休假投票，想投，但是他被排了上百班。那院方就觉得他已经尽了最大的努力，但实际上投票这个东西就是宪法保障的人权。今天院方有点把这件事情踢给基层同仁。台大病院企业工会真不满，就算拄着投票日，病院嘛是同款爱运作，院方却无主动来介入协调人力，造成想要投票的医护爱家己想办法找人来代班。对这台大病院企业工会和台湾公务革新力量联盟发出4点诉求，希望轮班的人员爱有充分的时间会当投票，各组爱尽协调人力调度的义务，提升轮班人员投票日出勤的权益，还有政府延长投票的时间。台大病院是回应讲，病院拢安排选情无适合加讲。中选会讲，中选会这个选务机关依法办理总统立委的选举，会听各界的意见，司法的部分会转予法律主管机关。劳动部讲，投票迄天有投票权的劳工拢会当依法休假。如果是劳工朋友，那想要去投票，那告诉雇主，我又要去投票，我那一天没有办法上班，雇主是不可以强制的。场域上面，或工作形态上面需要做一些营运的需求，那大家就做一些互相的协调。劳动部讲，若劳工互雇主要求讲投票迄天爱出来上班，伫投票投了回来做工课的时阵，雇主应该爱加倍发出勤时段的工资，这袂去违反法律。记者综合报道。